大家好，我是快手阿龙，今天要来分解一些之前珍藏很久的卡片，但是现在已经用不太到啦。那像这种利姆路跟红丸卡片，都是当时史莱姆活动的时候花了很多时间，这个玩骰子游戏、玩小游戏收集到的。那现在已经有一张存入了，所以现在这个都是多余的，而且目前都有这个误穿啊，这个误伤附加更高的卡片来取代他们的角色，所以虽然很珍惜他们，但是总是要向前走。今天把它们分解掉，来抽一下高阶的卡片吧。好，看看分解能够得到多少币？240，好少。当时这个一张卡可都是上百万水晶的呢。分解，红丸分解，迪奥斯分解，沙漠之狼分解，蝎子分解，马克分解，毕莱特分解，转蛋分解，土玻璃分解，玻璃好可爱哦，这两张好可爱哦。好，等一下我让妹妹帮我抽个卡片，我看我还差多少。现在我的币965，好像1080，所以还差135。我去拿一下，取个币，然后抽一下差135。我正在拍片哦，所以那个等我一下135。欢迎光临冒险家，我将永远为您提供13最热情这的服务。边。好，来抽转蛋吧。白猫来，白猫妹妹来，白猫，你要用猫帮你抽，不用啦，你来帮我抽吧。来，你看哦，这个卡片目前我想要抽的是这个1080币一个，这个都是高级的卡。例如从这个花妖精，这目前是最高级的。花妖精，或者是在问巴拉的这些，巨象甲虫什么的，甚至是比较前面一点的那个叫什么的，有点克摩岛的卡片也有啦。那反正就都抽抽看吧，就补卡池啦。好，我是希望能够抽到克摩岛，因为克摩岛的卡片觉醒还蛮香的，都是加那个基础能力的。好，但是它几率比较低，最多的还是这种克摩岛的比较低阶一点点的卡片。好，来吧。Go go！ 因为抽一抽要1080个币，所以我目前只有一个，而且我是把刚刚的币都分解掉。是什么？是哇哦，草金呢？这个是最新的耶，好酷哦！你看，好可爱哦，它是草哎，而且它很强哦。它除了说它是那个披肩卡。它除了跟我们原本的那个赤道哥布林一样是加20%的 HP 之外，它还能够抗毒属性37.5%。所以如果你打架遇到刺客，那毒属性你可能就可以抗很多，或者是怪物是毒属性的，打你就伤害直接少37.5%。那它的加血量也不会输给原本的赤道哥布林，还蛮强的耶！谢谢白猫帮我抽。好哦，那这样这个如果我存入的话。那会是我的存入有什么好处？看看存入会有什么样的？存入是没有东西，没有什么这个特别加成的啦。那如果把它取出呢？取出，它是我们这个草金。那如果来插卡的话，它是披风卡、披肩卡。披肩我目前是傀儡娃娃，把它插上去，把傀儡娃娃换下来，这样毒属性又增加了一些，又更强啦。好，今天非常谢谢，好欧运呢，那不容易抽哎。好，那以上今天的分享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